在中华武术流派中，以太极、形意、八卦三大拳种为主的内家拳法曾盛传于世。三大内家拳法之一八卦掌，从清代咸丰年间创拳，历经近200年的传承。时至今日，八卦掌不仅在国内影响巨大，同时也广泛传播到了世界各地。八卦掌是怎样形成的？历史上它又给我们留下了哪些故事呢？这个紫禁城啊，已经有600年的历史了，是明清两大王朝的宫城。在这个三大殿后面的广场上啊，东西各有一门。东门啊是景运门，西门呢就是隆宗门。这个隆宗门啊，是内廷和外朝的重要通路。如果没有要事上奏、代旨，或是等皇上召见的话啊，即使是王公大臣也必须在门外止步。就在这个隆宗门的上边，这个匾额上啊，有一个钉子一样的东西，实际那是一个箭头。说这皇宫大内怎么会有这种现象遗存呢？这要从150多年前紫禁城发生的一次重大历史事件说起。清嘉庆18年，即公元1813年，为反抗清王朝的统治，直隶天理教与河南天理教相约绝世。趁嘉庆皇帝木兰秋显之际，200多名天理教徒潜入京城，分两路攻入了紫禁城，一直攻打到隆宗门外。战斗整整持续了2天1夜，宫内数百名太监拼死抵抗，才勉强保住了乾清宫未被攻占。这枚箭镞就是那场战斗留下的佐证。为了警醒子孙后代，嘉庆皇帝命令将这枚箭镞永远留在隆宗门上。正是因为这次天理教大闹紫禁城，才造就了一位武林高手横空出世。这个人就是人称大清武林高手之一的八卦掌开山祖师董海川。京南百里外的文安大洼中，散落着一些岛屿。每当旱季电水退去，这些岛屿与陆地相连，成为半岛。朱家坞村便是半岛上的一个小村落，董海川的少年时期就是在这里度过的。这儿就是董海川的老家朱家坞村。当家，我问那个董海川的故居是不是在这里？是，哦，有牌子啊，哦，好，谢谢啊。来，就这里，来，这不是就在这胡同里头。啊，千古一人上海川，万世流芳德宗师。这就是董海川的故居。哦，董海川啊，小的时候啊，和他的堂兄董献周关系特别好。董献周啊，从大闹紫禁城侥幸逃脱之后呢，就回到了老家隐姓埋名。这是董海川的后人们为他立的塑像。
就来到开化村投奔的呢是他堂兄董献周家。母亲去世以后啊，他的父亲呢又娶了一个妻子，他跟这个后娘啊上不来，正好呢海川这儿呢当时练武术，他也喜欢练武术，就一直跟堂兄在开始练武术。董献周反清复明的思想啊，使董海川受到了影响，所以有人说啊，董海川是受反清思想的影响才走上江湖的。董海川原名董明奎，生于清嘉庆二年，八卦掌创始人。董海川少年时期秉性刚直，嫉恶如仇，好为贫弱者打抱不平。到了青年时期，董海川为了习学武艺，开始行走江湖，云游四方。为了不给家乡族人招惹麻烦，改名海川，取海纳百川之意。令人奇怪的是，董海川虽然是赫赫有名的一代武林宗师，但是在正史上却根本找不到他的名字，即使是拜官野史也很难发现关于他的生平记载。为此呢，我们来到了董海川的墓地，希望能从墓碑的记载上找到究竟。这就是董海川先生的墓，他生前啊给我们留下的历史资料很少，我们来看看这儿。哦，这儿就是董海川先生的坟冢，后边还有几通碑，我们过去看看。这几通碑啊都是董海川的嫡传弟子所立。铭文上说呀，董海川是文安县朱家坞人，少年的时候呢就有侠义之气，随着年龄增长呢他遍游各地，后来啊他遇到了一位道士，传授给他武功，等到了中年呢遭受了宫刑，进到肃王府当差，等到老年之后呢他就离开了肃王府，等去世以后啊就埋在了这个京城的东直门外。可是我们看这个上的文字啊就有颇多的疑问，你比如说这个地方说董海川啊性好田猎，日驰于茂林之间，群兽为之避翼，像这句话呢就很经不起推敲。董海川的老家位于洼地水乡，茂林群兽从何而来呢？为了佐证这段文字的真实性，我们又一次来到了董海川的老家文安。董海川的老家呀就在水乡文安洼的那个西南边，这地方全都是芦苇，它没有森林，它也没有野兽，主要是盛产这个鱼鳖虾蟹，所以说是这个地方啊只有鱼钓之俗，绝没有田猎之风。他应该是在十六七十七八时候就离开了，因为过去农村如果二十岁左右他就结婚了，肯定是，所以他就没有结婚，没有这个婚姻这一说，他应该是在结婚之前大概十七八十六七的时候就离开家乡了。董海川浪迹天涯四十余年，究竟干了些什么？为何对自己的身世避而不谈，讳莫如深呢？根据他后来的一些个蛛丝马迹，我推测他就是跟着这些反清组织隐姓埋名走上江湖道路。而且就连董海川的师父也从不露真实姓名，这说明了什么呢？如果暴露了任何一点蛛丝马迹都会引来杀身之祸。为什么他这些年隐藏得这么深？他跟洪秀全混在一起，洪秀全觉得他这个武艺高强，准备派他到京城去卧底刺杀这个咸丰皇帝。此种说法也有专家提出了不同意见。从他的这个后来的表现上看，如果他带着任务去的话，他不可能一辈子都不采取行动啊！我杀不了皇上，我杀肃王不行了。肃王那是当时是重臣呐、啊，而且是在满清当中是很有影响力的一个重臣，他杀他不行了，是吧？那是没有，
而且反过来，他的一些重要的弟子或再传弟子是清廷的忠实的这个叫做就是清粉儿。你像尹福，是保着西太后这个，保着慈禧去逃难的。然后尹福的大弟子马贵也是董海川也指点过，那是清朝的死粉儿，都民国很多年了还留着小辫子。说如果董海川他是要是有反清有刺杀这种任务的话，至少他在选择徒弟的时候，你这种清朝的死粉他要不收，或者即使收我也糊弄你，那不可能是他这些有名的弟子当中有，不是全这样，至少有那么一批是这样。所以这些事实和他这个故事逻辑上冲突的。董海川离开家乡的40年是一段空白，也给后人留下了许多神秘的猜测，甚至连董海川的绝世武功八卦掌源自何处也是众说纷纭。这个碑文的大意啊，是说董海川在江南访友，饱览名山大川，走到江西的山里头以后啊，见着山顶上有一个鹤发童颜的道士冲他招手，等见面以后呢，就教他武功。若干年以后啊，这个道士跟他说：“说你的功夫已经练成了，可以下山了。”墓碑上还有“后遇皇冠，授以武术”的说法。如果皇冠是道士的别称，而不是人名，那么这位道士姓字名谁？所授武术与八卦掌又有什么关系呢？这块碑文上的铭文没有透露给人们任何信息。董海川先生略历中有这样的记载：山路盘旋，十里直上云霄，洞旁朝暮霞绕，故曰云盘洞。祖师号曰云盘道长，为汉代名人，居在此山已千余载。据说啊，这个被世人传的神乎其神的道士名叫碧城侠。董海川的大弟子尹福说董海川遇见碧城侠是在江晚的乱山中。马贵等人则说，侠游江南九华山上，得遇仙传，意随大惊。更有甚者，高文胜在他所著的《八卦柔身连环掌》中说董海川是梦至雪花山大佛寺得达摩传授的。他如此故弄玄虚，就是为了让人们弄不清到底他的师父是谁。当时呢，应该是他的堂兄董献周呢给了他一笔钱，去南方了。据老人们说呢，他是去投靠太平天国去了，找洪秀全去了。但是他的师父这个碧城侠又有一个法号叫红莲道长。为什么一个男性的一个道士叫红莲？这里我就联想到白莲教，因为在这个董海川就是他出道之前呢，曾经发生过，就是嘉庆元年到嘉庆九年，历时10年的一个叫川楚白莲教大起义。白莲教大起义最后失败了，失败了之后，一些个白莲教上层呢，有的被俘了，有的就逃亡了。我觉得呀，董海川的这个师傅应该就是白莲教里边的一个武艺比较高深的一个人。这个所谓红莲道长，他不敢叫白莲，叫红莲，应该是与白莲教这个白莲有关的。文安与武术之乡沧州毗邻，自古习武成风。很早以前，开口村流行一种武术叫四路翻拳，俗称翻子拳。四路翻拳跟八卦掌有所不同，八卦掌是转圈，而四路翻拳则是
转半圈。康歌舞教授对董海川所传八卦掌做出了合理的解释。首先，八卦掌原叫转掌，由董海川创立。其次，董海川拜道士习武，充分借鉴了转天尊的动作要领。再次，八卦掌的动作有雄县和文安当地武术翻子拳的痕迹，翻子拳显示出八卦掌的雏形。是说，你说这个董海川，这个八卦掌是完全由他自己这个生编出来的，还是得到别人的传授之后，他又有所这个，又有所这个叫什么呢？又有所创编出来的，这个东西就我认为是后一种的可能性更大，啊，既有一定的传授，是吧？也有他后来结合自己武学经验的一种融入，最后出来这个八卦掌。但是八卦掌这个名字，董海川刚进来的时候好像还没有。这个至少是在第二代，就是程天华、尹福这一代时候才开始有这个八卦掌这么一种说法。八卦掌由董海川草创于东南大山之中，这似乎成了武林界的共识。但是董海川攻城之后，既没有在江湖上一试身手，也没有在反清复明的战场上大展雄威，而是将这一神功隐匿了起来。这又是为了什么呢？又是什么原因让董海川销声匿迹了40余年呢？1853年，洪秀全称帝后在南京定都。传说这一年董海川一城下山，在苏州遇到苏州知府强抢民女，董海川打抱不平，夜闯府衙杀了知府，为躲追杀而浪迹江湖，后来加入了农民起义军。在军中，洪秀全曾派董海川到北京刺杀咸丰皇帝，董海川毅然答应，净身混入京师卧底，并受清廷内务府的朋友保举，来到王府充当太监，伺机刺杀咸丰。而董海川的八卦掌绝技也完全是因为一次偶然机会才被人发现的。董海川呢，在肃王府就是一看门的，据说肃王啊办喜事，结果当时董海川正送菜的时候，手里托着盘子，一看那小孩要从房上掉下来，他飞身就托着盘子飞身就是起来把这个小孩抓到手里边，结果人们没见过这种功夫啊，就旱地拔葱一下预约这么高，而且这个手里边的菜啊什么纹丝不动，所以人们发现哟，这个人怎么，这老头原来是一个武功高手。关于这段传说，历史上并无任何资料可查，但有两点确实存在。一是董海川的确在肃王府当过差。二是董海川确实为阉人。董海川对自己的这段经历始终三缄其口，所以至今仍然是一个谜。而董海川所创的八卦掌明显区别于过去其他拳术，被一些武坛人士称之为平日所未闻未读者。因此，一些怀疑八卦掌实用性的武技家便纷纷前来与董海川较量。大枪刘德宽，这刘德宽呢，这个一杆长枪啊，是在北京是没有对手，结果他也是找到董海川的门前，结果董海川就坐在这个屋里边，小屋里边，刘德宽挺着大枪就在门口站着，结果他一说开始，刘德宽还没见着人呢，董海川跑他背后去了，所以刘德宽当时把大枪一扔，跪地拜师。这个董海川的50多个弟子，基本都是带着武术去找他，然后被他打败，而成为他弟子的。
关于董海川收徒的故事在民间流传了很多。据全师郭振亚讲，他的师爷刘宝珍也是代义拜董海川为师的。刘宝珍呢，他的开门拳是戳脚，他在我们固安呢，在道台衙门当差，因为戳脚好，有名气了，功夫相当大。董海川在北京教弟子，他已经值了，值得固安离这很近。有一个人腿特别厉害，名气大，传到耳朵去了，想看看。刘宝珍呢是个四合院，跨院的墙啊都是砖墙，有一人多高吧。董海川他上墙那是很容易的，都泥巴的靠那儿了，那肘上一跨，跨到墙头顶上，在那看着，看着这是刘宝珍在一趟戳脚打了将近三分之二的时候，东海川不由自主嚷了一声好，他都自言自语的说了一声好。刘宝珍的听见了，不练了，他说为你抱拳，是哪位高人到此请现身。东海川他都是仿土地去的，他那个收的去的，哎，人是腋下一使劲儿，都起都过去了，都落地了。这个刘宝珍挺有礼貌的，拱手的问：“是哪位高人？”是那，因为他不认得他，哎，他问了一下，他说：“不用说了，哎，谁没我是谁没关系，你戳脚的功夫再好，你踢不到我。”你打不到我。刘宝珍说：“我不服，我不信，我踢不着你，我还打不到你，这个我不信。”俩人动起手来了，动起手了。据说刘宝珍那个戳脚是一腿挨一腿啊，啪啪啪，都跟那都杠尖起一溜，夸夸夸夸，土都起来了，特别快。但是累得够呛，刘宝珍一想，不对呀，这个高人的高人呢，这太高了，这个斗我这功夫能碰你个对手，很多仿他的来都不行，都弄不过他，打不过他，都服他。他说这回可碰见高人了，踢不着打不着。我看他那影儿的背影去了，黑瞎花的背影去都打不着他，到那儿中空。他心里明白了，因为练武术的有了功夫以后啊，他体会多了，也是他的经验，动起手的经验也多了，所以说他识货，他认的是什么是好东西，所以爬头拜师学艺，也不说你练什么的，不说在这儿都不知道是八卦。董海川很自然地把他收了，他在刘宝珍家整整教了三年，在他家吃，在家住，教了刘宝珍三年，反正时间不长都去世了。原来我都知道，老人跟我说的是他是关门弟子，最后一个弟子，他把他这一生的东西都传给刘宝珍了。在八卦掌所使用的兵器中，较为有特点的有两种，一种叫做钺。董海川最善于用的兵器就是子午鸳鸯钺。钺分子午、一雄、一雌，是董海川创造的独家兵器。由于它短小，更容易随身携带，因此也是一种攻防兼备的武器，非常适合内功深厚的武术家使用。另一种叫做锐，而锐则完全是另一种样子。锐和钺不是一个东西，样式也不一样。咱们练的是锐
鸡爪瑞，这个是我亲手做的。哦，这个钩可以爬树，可以爬墙，爬城墙，刀着这钩，这个这地儿往上一多，这就整个和这儿，这是一条线的，它就可以多到树上，然后就可以往上走，棒棒往上走，这是一刺儿，这是这儿，这边是这儿，这地方过来是别的，是别的，这个地方是推抹的，到这儿来讲，这是抹的，这是带刃的，这是带，这是刀的，这翻过来，啪，这是拍的，这是回搂的，削砍都行了，这地方这么来讲也能兜，就这肘一过了啊，一蹭一刮就完了。这个用处呢很简单，但是呢这个东西它就是属于长不长短不短，长不长短不短，硬不硬软不软，圆不圆扁不扁，这东西越近似这类的器械就属于骑兵不好练，他要的是身法。这是两面刃吧，这仨钩，这是仨尖，四尖五尖六个尖七尖八尖，所以到处不是钩就是刺就是刃，它就是这么个东西，这东西还可以这么打锁，也可以这么打。在八卦掌中，除了拳术以外，还包括了八卦刀、八卦剑、八卦棍等武艺。八卦掌在流传和发展过程中，广泛吸收了道家的思想和道家修炼的某些形式，并将以武正道、以武合道视为最高境界。由此可见，八卦掌的精髓是在采撷其他门派拳术精华的基础上，根据易经的义理组合而成的。董海川的一生不仅给后人留下了许许多多的传奇故事，最重要的是他在中国武术发展的道路上烙上了不可磨灭的印记。关于董海川的武功，当代武学大师孙禄堂先生在《拳艺术真》一书中曾感叹道，拳术之道，练要合道，是将真意化成至虚至无之境，能到至诚之道者，似八卦掌之董海川先师，形意拳中之李洛能先生，太极拳中之杨露禅和武余香四人而已。一个人能够创立一个重要的武术门派，并在其生前广泛传播开来，这绝非一般人所能做到的。八卦掌的创立者董海川先生，也正是因此被武林界奉为了一代宗师。清光绪八年，即1882年冬，董海川以85岁高龄端坐而逝，尹福等众门人携弟子将其厚葬于京城东直门外红桥牛房村南。